朋友们好，我叫王爱国。各位老乡，各位老板，哪儿都好，我是老王。今天是12月15号，北京地铁出事儿了，追尾了。我记得上次东航飞机出事儿的时候，咱们就聊过类似的话题啊，直播里也提过，说是北京地铁又要涨价了。咱们在聊这个话题的时候，老王说那个也是必然要出事儿的，没办法，党委书记管啊。东航呢，老王比较了解，北京地铁那就不用说了啊。北京地铁的修车厂以前就在老王的办公室的隔壁啊，通州台湖那个。那么跟相关的人等接触的也不少。这次北京出事儿的是13号线啊，其实北京地铁是3家公司啊，不是统一的就叫北京地铁。北京地铁公司是1号线、2号线、5号线、6号线、7、8、9、10、11、13、15、八通线、昌平线、房山线、亦庄线，还有首都机场线，这都是北京地铁或者正牌的吧。另外的呢，像19号线、燕郊房山线、大兴机场线，这个是北京市轨道交通运营管理有限公司，是另外一家。还有4号线、14号线、16号线、17号线和大兴线，这都是新线。这些线路是北京京港地铁有限公司。那么老王说比较熟悉的当然是根正苗红的啊，正经国营企业北京市地铁运营有限公司。为啥说他们必然要出事儿啊？或者他们的安全事故必然会越来越多、越来越频发？其实跟东航的问题或者症结毫无差别。有几个党委书记你不给他弄死，不给他赶出去，那就没办法哦。北京地铁新上来某位党委书记啊，能把拨下来的运营费用和维修费用、配件采购费用几项大费用啊，拿去干嘛呀？海外考察。到海外考察他娘个腿啊！你考察完了也不会拿回来什么先进经验，无非就是组织团把公司的高层外加党中央、国务院相关部门能够管到的这些领导干部以及其子女啊，组个旅游团出去吃喝嫖赌玩一圈，大游艇啊，要看到这些党委书记们的大游艇，马云的那就叫小船儿，太穷了，几个亿的直接就扔掉。你看这是铺张浪费啊！还有一个是北京某修车厂拨下来的一笔扩建费用，因为线路越来越多，车也越来越多，维修啊、损坏啊，这个肯定就越来越多嘛。那么这笔钱我知道的，原本是因为有太多的这个车辆出小故障啊，这个没问题的啊，只要是车肯定出故障，停都停不下。说扩建一个厂房，然后维修的工人越来越多，再扩建一个类似于宿舍的东西啊，就是一个配套楼。然后呢，当时是正好北京的蔡奇同志响应最高指示，绿水青山，在所有的国营企业里必须拿出一小块来建成小公园。哎，牛逼吧？你看这个玩意儿多有用啊！就把这个钱那边直接搭了一工棚。啥叫工棚？就是老王库房那种标准彩钢板叠起来。哎，大家看过上海的隔离点吧？差不多就那玩意儿，一个大架子搭吧完事儿了。然后你说得省多少钱？那么省下来的钱呢，都干嘛了？当然有一部分肯定是进了个人的腰包了，剩下的钱呢，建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因为在老王办公室隔壁嘛，我还可以进去看看进去玩玩。有多大呢？你要是想晨跑，就是围着这个小公园玩晨跑，没问题，一点都不会觉得绕，不小了吧？然后亭台楼阁、小桥流水，
各种奇石，各种植物，真漂亮。里边的大鲤鱼啊，都他娘的日本采购回来的啊，锦鲤，进口锦鲤，采购进口的可能回扣高一点吧，但是真漂亮。以前刚修完的时候，附近的公司啊、企业呀，因为那是个工业园区嘛，啊，老百姓没多少，还觉得哎呦，多了一个好玩的地方啊，可以去晨跑啊、赏景啊。但是人家修完了没几天1米多的栅栏上边带着尖儿，整个围上。你以为是给你修的？那是领导干部专属的，内部员工普通的什么维修工想进去溜达溜达，你凭什么呀？啊，不让，人家员工都不让进，你就想着普通老百姓还想进去啊，沾沾仙气儿，对吧？这点钱，你说你看到这种事儿发生了之后，你会有什么结论呢？不就是好钢都用在了刀把上，都好钱都使在了刀背上，刀刃呢？刀刃谁管刀刃啊？刀刃跟领导没关系啊，这个就很符合集权国家或者集权组织的一个特征，他们会抓权，把所有的权力抓在自己的手里，同时呢，要把所有的责任全甩出去。一方面集权，一方面不担责，这才是这些党委书记们肆无忌惮的一个原因啊。然后，当然省钱是另外一个层面的事。这面你看，咱讲的是把钱都祸害了，不用在刀刃上，那么省钱呢，必须开源节流啊，党委书记的特征啊，我们要在一切的地方啊进行节俭啊，勤劳朴素，老一辈无产阶级革命家精神。那么在办公室里，当然这都是事实啊。如果咱只讲办公室，你想去拿一支新的圆珠笔，几毛钱的东西，就那个玩意儿，你必须找自己的主管、队长、班长签字，签完字了之后，拿去找办公室主任签字，办公室主任再去签完字，你再去找后勤的，管物料的，然后物料这儿能细到什么程度？你得把上一次用完的圆珠笔空的拿回来换，不然我怎么知道你丫的是不是倒卖这支圆珠笔了？这就造成了，别说笔，一张 A4 纸啊，一个橡皮擦啊，一个订书钉啊，大头针啊，哎呦，就乱得一塌糊涂的，给这帮人气的。你说这个圆珠笔掉在地上摔坏了啊，这里边还有油啊，然后摔坏了，对不起，这个不能给你拿，你自己去掏腰包买一个，够节俭吧？还有呢，厕所、洗手间。真能节俭到洗手间里，那边大游艇出去旅趟游1个多亿花了，这边呢洗手间里说是用水太费了，规定每天去几趟厕所，拿监控盯着那门口，超时了或者你这1个月，比如说每天2次，那么这2次如果你超了，那么每次交水费，罚款，牛逼吧？搞的那个小公园周围不是立起来了尖枪头嘛，栅栏，那么跟他们办公楼之间的那个位置有一个狭窄的通道，是堆放垃圾箱什么的，那个位置女同志肯定是没办法去了，男同志实在是憋不住了，水喝多了，那就眼看着超了，多去1次好几毛钱就罚没了，绩效就没了，奖金就没了，咋办？想撒尿就楼后边呗，能把人逼到这个程度，你说这个公司不出事儿，那维修的就是修车厂这头，你说我钻头坏了，我的什么工具损耗了，你想去换个新的，哎呦，千难万难啊！就算是想换个螺丝刀，想换个什么角磨机的砂轮叶片。你已经是碎了，没有角磨机可用了，或者砂轮分几目的嘛，你想换一组新的，
这一个审批流程每2礼拜甚至1个月下不来，那这中间怎么办？扔着呗。再实在不行，还有生产压力呢，每天必须修出去多少趟车呀？每天这个车啊，得在几个班组的限定时间内完成啊，明白吧？你说没有配件怎么办？以前采购配件有专款，现在呢，这个采购配件这个钱就不知道哪儿去了反正是没钱，什么时候去后勤那儿都是各种各样的规矩。你说螺丝刀子坏了，拿来我看看你去找各个领导、党委书记、各个关节签字，签完字了之后拿过来看，哎呀，这明显是人为损坏的呀！你这损坏国家财物啊，你还来报账？你这副嘴脸，搞得那些干维修的大师傅，那一个个的什么理工学院的，什么工程师专业的，哎呦，这一帮人他不会玩这个，他也跟这帮人就是后勤处的党委书记这种人对付不了，他只会干专业，专业水平越好的人，他的这部分能力就越差，要么呢辞职不干了，要么呢就忍着了，要么呢你就凑合。知道什么叫凑合吗？我知道的啊，因为有一个朋友的公司是承接了北京地铁不少这种转运项目，火车的刹车片都已经磨冒烟了，黑了变色了，打滑了，运过去之后，这帮工程师也有招，那玩意儿就是该换的一边换一边还捣鼓呢，这都他妈没办法，就是不让换，你咋办？修一个刹车片，咱这么打比方吧，可能换新的要5000块钱、1万块钱，人家不给批，觉得这个犯不上，这费用太大了，咋办？工程师就逼着你想办法去。党委书记说了，这就不能换，你说怎么办呢？我不知道，我不管，你自己想办法，我又不是干维修的，我觉得这笔钱不能花，就这态度。那工程师怎么办？你说什么安全事故啊，说是这个东西到底怎么样，他也只能做到自己的极致。我说了吗？他们没这部分能力的，不会自己气的不行不行的，回去在上边打码点，因为已经磨的漏铁了。打码点这个玩意儿有过车的朋友可能或者有做过大货车生意的朋友都知道，那玩意儿几脚刹车下去就没了，对吧？很快就磨冒烟了这个就是一个现状。所以当你知道这些现状的时候，你会不会跟老王一样，他要是不出事儿叫没天理。咱不是说看到了一些事故之后幸灾乐祸，哎呀又出事儿了，是反复说了多少次，也有很多的内部人去说这样做不行，要出事儿的，书记哪有空理你呀？人家还要去开党委会呢。所以这个就是没办法，咱只能说我尽人事听天命，我把我知道的大概说出来，他就是要出事儿，还得出大事儿。特别就是北京地铁这家公司，另外那2家还好，因为还算是股份公司，还不会这么张扬。他只不过是有一个党委书记或者一个党组在那儿，平时呢还按照公司按照工厂企业的运营逻辑来，而不像纯粹的这种国企。上次咱们去聊说北京地铁又要涨价的时候，它的成本都去哪儿了？钱去哪儿了？北京政府一年给拨10几个亿，涨了价，说不够花吗？第一次涨价，涨完价之后拨到100多个亿，还不够，钱哪儿去了呢？北京地铁，咱们把所有的营收再加上所有的这个拨款都给它算一笔钱吧，就是它所有的钱。你看北京地铁公司，它的直接的维修费用占所有收入的16%，就是修理维护费用，然后安检费用占多少？11%。
快赶上维修费用了都这个大家都知道啊，没办法，是吧？北京需要更安全，然后剩下的就是正常的成本，比如说电力和营运支出啊，这2块能占到18%，然后是一个日常的管理啊，什么折旧啊、财务啊、摊销啊这类成本只有6%，这都是很正常的。讲了这么多，多少一半还没到呢吧？也就一半。那么另外的一半成本去哪儿了呢？人工成本。北京地铁有多少人工你们知道吗？在北京生活过的，你们天天坐地铁，能看见几个人？地铁站有人，对吧？那都是安检的呀，那都是执勤的呀。别管是上边拿着小棍棍扫你的那个，看你包的那个，还是在那售票的给你办月卡的那个，还是站在车厢前边拿大喇叭喊的别过黄线排队，其实那个基本上都是业余的大妈，1个月800块钱的临时工。真正的人工成本在哪儿？都不是在一线你们看不见的，都是在老王说的大 house 豪华办公室里。这帮人1个月拿多少钱？没涨价之前1个月18000块，在北京咱说的是中层以下普通员工啊，然后呢中层的干部小领导能拿个15000-2万来块，也就这样啊。北京的国营企业工资这都算高的了，再基层一点的几千块，但是五险一金啊、社保交的都是最高级的，定格交的。然后很多北京的孩子们吧，年轻人托关系进去，要的就是他那公积金和社保。北京房子买的太贵了，买不起呀。但是在这样的公司混个20年，公积金也就差不多了，交个首付啊，或者减轻一下压力，都是这么想的。但是第一次北京地铁涨价啊，我说的这都是2块钱随便坐的时候，北京地铁第一次涨价之后，普通员工、基层员工工资还这些，反而还降了点啊，因为要开源节流嘛，地铁赔钱了嘛，公司没钱了。但是第一次涨价之后，刚开始所有的我熟悉一点的，那涨价成功眉飞色舞的，哎呀，这一下涨了4-5倍呀，收入提高了4-5倍啊，这个叫营运收入、营业收入啊，工资不得涨点儿啊？没过多久啊，当时我就说你们想瞎了心了，涨价给你们涨的，是吧？然后过了半年多，我说工资涨了吗？没动静了啊，就是忽悠涨价的时候，给公司内部鼓劲儿，我们得涨价了，公司给你们涨工资涨不出来了，发都发不出来了，所有的员工同仇敌忾，是吧？然后一起给市委写信，但是落实下来之后呢，你们干活去，跟你们有鸡毛关系，就这个啊，然后49%的钱都花在了老王说的那部分人身上，新调来的子女呀、二代呀、少爷呀、公子啊和领导干部、党委书记们啊。以前可能一个修车厂吧，党委副书记大概1年有个140-150万的收入，咱只说纯收入啊，就是工资这个层面的合法收入。然后第一次涨价之后，直接干了300多万一年。随随便便一个年终奖，人交税都交个大几十上百万，个人所得税啊，合法收入啊。东航也这样，东航随便一个地区的小头目、小书记，一年大几百万没问题，就是涨价。但是一线员工呢，跟你们没关系。北京地铁能够把49%的钱，50%以上的钱。因为不光49，这只是明面上大概的公开的一个数据，真正的维修成本、安检支出成本、管理成本、营运支出成本，他都敢挪到自己的人工成本里来，就是自己的收入里来。以前去北京地铁竞标，别管是工程也好，物流也好，特别是采购，那就不用说了，都是直系的，
自己分管的是配件采购，必须自己儿女爹妈去开个配件的就是经营，是吧？或者叫销售，这都是黑白手套公开的。那么我说的这一部分就是这些党委书记来了之后，2013年、14年之后，这一部分钱都敢挪到人工成本里，或者呢都敢挪到刀把上、刀背上，搞党建啊，搞团建啊。一个办公室整个1楼的大厅啊，超漂亮、超豪华。大家要去过什么北京的叶青大厦呀，什么建外 SOHO 啊，差不多跟他们的那个招商楼那样，全刨掉，所有的全刨掉装修，然后呢，大红的铺底儿，各种语录啊、标语啊、照片啊、24字价值观啊，全给你挂上。大几千啊，不是几百万。你看着可能，我觉得有个50-60万都够了，不够，几百万、上千万他都敢往上报。然后呢，谁敢不批这种钱？党建的钱你不敢批，你不给批，你不签字，多大个胆子你找死啊！团建的钱你不批，我们团建的地方是革命老区红色基地，递到市委，他也不敢在这个财务审查上画叉，必须给钱。你说钱去哪儿了？这样的公司不出事儿，是不是没天理了？对吧？所以以后啊，事儿还得多。但是呢，无论出了多大的事儿，北京地铁也好，这个东航、南航也罢，这些党委书记跟他们都没有关系，他们不会承担1分钱一点点的责任，哪怕是连带责任都没有，因为这就是集权国家和集权企业的一个特征，他们把权力收在自己的手里，责任全部下放到最具体、最基层的这一层面，就跟枫桥模式，他也是要干这个呀，一样的。权利我的，我对一切都有权利，所有的事儿都必须我定，我是最后拍板。然后呢，所有的责任归谁？你像北京地铁追尾了，我是那个党委书记的话，监管不到位，维修保养不到位，工作态度问题，是吧？这些维修工啊，消极怠工，你消极怠工，你妈了个蛋啊！他妈的砂轮片、角磨机的砂轮片你都不给人家换啊，螺丝刀子都是哥们儿自己花钱买的，你让人家怎么修？但是呢，这是咱们知道的道理。在这场事故的最后责任认定中呢，各位朋友觉得最后担责的是谁？13号线的维修队，了不起一个队长，和这一组人。甚至呢，不单是内部的双开处分基本上什么都是党员多嘛，团员、党员这个开除，然后呢工作开除，甚至这个没有死人，可能还好伤了30多个，但是造成了恶劣影响啊！伤了30多个人不重要，重要的是给我们北京地铁公司抹黑了，对我们的形象造成了极大的伤害。这个事件或者这个事故造成了恶劣影响，这才是最严重的事儿。你看这个逻辑，或者按照这个分析去考虑，是不是所有的车都得出问题？小到一个企业，大到一个组织，他们的问题症结完全一样。那么最后这几个修车的吧，咱就说地铁追尾出事了，抓2个修车的。以前是央视大火，央视配套楼着火那个应该是算是天灾，老天爷开眼了，就不让你在这儿建这个逼地方建起来那荼毒生灵，是吧？贻害无穷。所以呢，建一次着了，放一段时间又建完了又着了。
到最后责任人抓的是谁呀？不是采购烟花的，庆祝嘛，庆祝大楼建成，放点烟花吧，啊，增加一下喜庆祥和的气氛。烟花掉进去了，掉到防蚊层里，着了，着到最后责任归谁呀？党委书记不是，台长不是，工程队都没责任。我们建完了，你们自己放的烟花，谁决定放这个烟花的呢？那肯定党委书记啊，他能担责吗？不能啊。我是让放烟花，把这个烟花呲到了大楼的防蚊层里，那是你们的事儿。最后呢，不就抓了个卖烟花的吗？你的烟花质量有问题，正常应该是45度角，呲钻出去，你这个烟花是38度角，我找专家量了啊，所以我计划是往那儿窜，你窜到这儿去了，那就是你的责任呗，把人家又罚款又他娘的判刑的，是吧？上海那个火灾烧死那么多人，到最后抓的是当时工程队施工的时候有一个电焊工，农民工无证使用电焊，神奇吧？神奇不神奇吧？北京地铁这个事儿到最后就是刹车片维修保养不到位。哎，你这刹车片，你说你自己在上边打码点，哎呀，你打的深一点啊，不就没事了吗？这个事儿事故特简单，不是什么突然断裂什么的，就是后边的那2节车厢为啥放在后边？因为大家都知道有问题，有大问题，维修保养已经极其不到位了，所以给他扔到最后2节。万一出事呢，都是小事，不会出现大事。这2节车厢如果放在车头旁边呢，你觉得会出多大的事儿？或者放在正中间呢？大家心里边都有个数，但是惹不起党委书记。放在最后边，跑着跑着，突然刹车抱死，哐就停那儿了。撑开了之后，它并不是彻底抱死，就是卡这一下，然后因为惯性把卡住的这个螺丝也好啊，这一个飞出来的刹车盘也好啊，直接冲掉了之后，哐一停，啪出去。但是前车呢，发生这种应急事故之后，它肯定是应急停车，帮往那一停，它是应急停下了，后边这个当一卡，来一拳，就是这样。但是造成30几人受伤，所以啊，这个也就算是不幸中的万幸啊。以后大家坐地铁的时候，特别在北京啊、上海地铁也差不多了啊，不是老王愿意乌鸦嘴诅咒这个国家呀，诅咒这些企业，是老王知道的东西稍微多点儿，知道的多一点之后呢，就只能说提醒呗。咱也我都没敢乐，是吧？我也没敢用幸灾乐祸的语气去聊这件事儿，或者东航那件事儿，只能说大家以后注意，出门的时候需要坐飞机的时候，看看是不是东航的，然后坐地铁的时候，你说实在没办法，我也不能劝你说以后都改公交车吧，公交车也他妈要出事儿的，特别是北京、上海的，年久失修，你以为其他城市的公交司机工资发不出来，北京、上海的就能发出来呢？也一肚子气，特别是一线这些人都憋着一肚子气，老王算是给你们出气呢。那么你也不能让你去买台车，出门就开车跑，是吧？高速公路也要出大问题的，这玩意儿你说怎么整啊？聊到哪儿都烂，是吧？特别是高速公路上最近这5、6年，或者最近这7、8年之内加急连夜修起来的那些大桥、隧道那个工程质量在党委书记限时限令必须干完这个指示之下，你觉得会怎么样？咱就说最简单的水泥，它是需要凝固时间、硬化时间的。你3天才能凝固的水泥，才达到标准的水泥，3天都建完了，什么样？是吧？这个就是老王说要出事儿的一个理论基础所以也就只能是提醒一下这些朋友们，咱到地铁上也不可能都找着坐稳扶好，别站在车厢连接处就行了，没办法，是吧？
我这也只能做到这儿了。好吧，今天这期节目有点长，大家凑合着听啊，拜拜。你们就偷着乐吧。